哎、欸、靠，郑伊礼，郑伊礼啊，郑伊礼。我叫郑伊礼，曾经是一位歌手，但现在我已经无法得到台下的掌声了，我甚至不知道自己为了什么而活。尽管这样，仍有一群支持我的粉丝，还好他们什么都不懂。突然离开门口，你知道郑伊礼吗？他声音跟你超像的。啊，那谁？哎，你没有听过吗？哎，快点，给你听，同一首歌。你就是在那里吧？你为什么要这样做？你知道你这样做，你粉丝会多伤心吗？你以为你能骗过所有人吗？讲话。对不起，跟我道歉干嘛？我不在乎你怎么用我的歌，但是你的粉丝呢？你想过他们的感受吗？你应该跟他们道歉吧。受过伤的泪水已经干了，那天我想起当年的彩虹，还有我们许下的春早花如花，你是否叫我放手，我只想要你回头静静倾听我。